大家好，这里是合众成品商学院出品的搜索引擎视频引流系列课程。这一节主要讲解视频引流标题关键词撰写方法的整理。那么关键词呢，我们分为两种，第一种呢是 IP 词，第二种呢是流量词的一个整理。那么首先第一个是关于 IP 词啊，那么 IP 词呢也分为两种，一种就是你可以做个人的这个 IP 词，比如说像合众成品商学院文雅或者合众成品导师羽西，对吧？这都是我们商学院的其他课程主讲导师那么他用这个词来干嘛呢？就是当有人去百度搜索合众成品导师某某某，然后客户就能直接找到他的联系方式，他的一些相关的信息这就是一个 IP 词的一个设定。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公司的品牌词就像这个合众成品商学院这个就是一个品牌词那么品牌词选择上面有什么技巧呢？就是在百度上面收录的越少越好我这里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百度搜索合众成品商学院课程，对吧？那我们可以看一下百度为我们找到了多少个相关结果，对吧？253个总共也没有几个人在发布所以这样的词比较好做，对吧？它的好处就是比较好做，就是你随便发一些什么内容就很快被收录，很快被排名，对吧？然后这样的话整个页面的信息全部都是你的，这种词霸屏是比较好做的，对吧？学习过我们百度霸屏的课程就很容易就可以理解到了然后这就是关于这个 IP 词的一个做法包括品牌词的一个做法然后第二个是流量词流量词它是干什么的呢？就是客户通过搜索，它本身就是自带流量的就是这样的一个词，它本身就是有流量的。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减肥产品什么好，对吧？或者是什么品牌减肥效果好，对吧？就是本身它这种词就是有流量的，会有人去搜索的，对吧？这样的话呢，就是你做这种词呢，目的就是让客户主动搜索到这种可以搜索到你，对吧？而不是说通过你的品牌词、你的 IP 词去找到你这就是第二种流量词。然后关于流量词怎么整理呢？我们这里会用到几个工具第一个就是百度下拉框的和这个相关搜索然后是百度关键词规划师和这个百度长尾词这个关键词的一个采集工具。这些在搜索引擎课程里面已经讲得非常详细了到时候可以去参考一下。因为我们视频引流呢属于百度搜索引擎引流的一个延伸后期我们也是把这个百度引流和这个视频引流放在一起打包的一个课程所以学员看到这里呢，一般也都学习过这些相关的关键词的一些工具和采集了所以这里就不做实操讲解了然后呢就是标题的一个组合标题的组合我们这里呢就是给大家几种方式吧第一种呢就是流量词加内容加品牌词可以理解为核心词或者长尾词加内容加品牌词我这里举了2个案例大家可以看一下，比如微博引流，对吧？这就是一个核心词。然后微博热门前3最新课程，对吧？然后这个课程主要就是讲解微博热门前3最新课程，对吧？然后后面加上我一个品牌词合众成品商学院，对吧？就是这样的标题然后再举个例子，比如百度引流，对吧？这就是一个核心词，对不对？然后合众成品商学院，这就是一个品牌词，对吧？然后百度视频引流，对吧？就是系列课程，对吧？就是这样的一个方式就是以这样的形式去做既有流量词，然后也能表达你的这个意思，对吧？然后同时也带上你的 IP 词了一般做视频这种标题都是比较常用的一些做法因为像我们做课程的，每节课都是有主题的，对吧？那么标题里也要带上我们视频内容的一些概括，是吧？
这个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制定标题啊，就包括第二种，流量词加流量词，对吧？这种就是长尾词加长尾词嘛，很好理解是吧？就是两个长尾词组合在一起就可以了。比如我这个微博排名粉用户排名，对吧？然后微博热门前3引流教学，对吧？这就是两个流量词所以我们通过这样的方式去把这个标题给做好通过这2种方式把标题给做好就可以了。那好，这一节课就录制到这里，下节课再见。